想问一下，你们近视过吗？而且你第一次戴近视镜是哪一年？我记着我是初中的时候，然后当时在东大街的门面上配一个近视镜，将近都要1000块钱。而如今现在时隔也10年了，咱的一个老品牌百视通的一个眼镜现在给大家做到一个福利优惠，只要79块钱，而且还是一个防蓝光的眼镜。另外，它79块钱的套餐4种的镜架都可以选，这个是时尚款的，这个是优雅款的，是情侣的还可以来配一个情侣款黑白的都可以，一人一个。另外还有复古款的，复古款的一般偏向于男士，而这边男女都有，就比较偏向于商务跟一般就是比较喜欢简单一点的不要装扮太时尚的那种人都可以。套餐内的镜片是 1.56 贝尔纳多非球面防蓝光滤膜的，就是这个镜片。之外，他们家没有任何的隐形消费，来顺便做给你真的推荐过。而且他们套餐内还给你提供了镜布、镜盒，还有手提袋，咱们都可以带回家。这个价位原来在百视通配一副奖金原价400多的，现在抖音团购只要79。如果你想多配几副，拿上你亲爸、亲妈、亲奶、亲爹的机子，多配几副，年年换着戴，而且全国300家门店通用，哪个离你近可以去哪个。除此之外就夏天也到了，想给自己配一个合适的墨镜也可以，而且他家的墨镜现在要团购，而且不到100块钱，这价位去哪行？